海明威写过一座山，山顶有雪，永久的雪。山脚有一具豹子的尸体，没有人知道他到这么高的地方去寻找什么。向导叫吉米，他总说 You guys are really lucky。 很多人来到草原就是为了寻找犀牛，一找就是几天。这对白犀牛是母女俩，他们俩虽然还活着，但生物学角度上已经生理性灭绝了，因为最后一批雄性白犀牛早在18年就已经去世。雄性往往在斗争中去世，草原却维持着微妙的平衡。此刻，母女或许就是这草原最质朴的羁绊。狮子妈妈带着女儿成功捕获了一只非洲野猪，趴在草丛里埋头啃食。很快，一只走散的水牛引起了母女俩的兴趣。两只母狮子合起力是可以对它做些什么的。狮子妈妈已经摸得很近了，水牛此刻也没有察觉到它的逼近。我们满怀期待地盼着这惊心动魄的捕猎瞬间，但女儿一时没有跟上。此刻，水牛离远处的水牛群越来越近，随时会惊扰到它们。捕食者在这草原里是最强的，也是最脆弱的。一旦受伤了，意味着很快就会被草原抛弃。纳库鲁的清晨，空气有红土和雨后的味道。远处的纳库鲁湖弥漫起了三团雾，林雾茫茫，烟波浩渺，云低天阔。吉米停下车，说我们不能再往前开了。你以为是鹈鹕大军占用了车道，其实不然。眼前这片纳库鲁湖水位上升了不少。虽然纳库鲁湖位于高原，但是能够向下滋养的渠道并不多。印度洋源不断输送着新鲜血液，同时气候变暖也让雪山消融。我们调转航向，抵达了纳库鲁西南角的奈瓦沙湖依然。这是肯尼亚最大的淡水湖，呈弱碱性。奈瓦沙或许才是最大的受害者。近几十年，水位上升了5米，已经淹没了湖边的房屋，只能看见孤零零的金合欢枝干。但化作春泥更护花，现在俨然是鸟群筑巢捕鱼的好地方。站在峡谷裂缝内，脚下是1亿年前大地撕裂下的伤口。吉米说，这是火山喷发后，大地伴随着猛烈的撕裂、弯折，脚下这片土地下沉形成的。600公里的裂缝从这里，非洲大陆正在缓缓分开。地球自己也知道，有些分离是不可抗拒的自然法则。马赛人在草原上便是另外一种动物，他们的眼睛里有一种城市人失去已久的东西，对死亡的不怕和对生命的不服。马赛马拉的草原十分平坦，非洲象群在远方，在天际线上行走。不论偌大的身躯，这里也是可以包容的。草原的树总是孤零零地长着，它可能是在给迁徙让路，可能是某个族群的徽章，也可能是这个片草原对动物们最深的眷念。草原充满了凶险，大部分时间和地方我们都没办法下车。吉米把我们带到了他的秘密花园，从后备箱拿出了桌椅。他说他以前学的是地质学，因为喜欢大自然，30岁就当上了向导，现在已经50多岁了。他有6个小孩，男孩成了语言学家，现在在学第4门外语。女孩很优秀，在医院当了护士。他很自豪，他拿起了餐盒中的牛肉，丢给了守在我旁边的土罐。在草原，你必须十分耐心。猎豹已经匍匐在草里半个时辰了，远处的邓林显然已经注意到它了，但他们并不知道那是什么。
远处的斑鬣狗又发出了它轻蔑的笑声。Fisi 又叫骨头清道夫，没有什么是它不能吃的，最爱捡漏狮群和抢夺猎豹捕猎的食物。草原充满了凶险，大部分时间我们没法下车，狮群会认为下车人类是来猎杀他们的。车轮碾过塞伦盖蒂的晨雾，我们向西出发，奔赴恩戈罗火山口。途中，嘎德利森说：“你发现没有，角马跑步的姿势跟斑马很不一样。”我们放眼望去，是的，斑马虽然跑起来摇头晃脑，但也算是昂首挺胸。鲜有几只斑马跑起来倒颇有马踏飞燕的风采，角马则埋头猛冲，两只前足同时着地，紧接着后腿一蹬，跑起来更似一头牛。斑马视力很好，能看清很远的目标，角马的视力出奇的差，但嗅觉敏锐。他们俩结群迁徙，也算是漫漫旅途中相互有些照应。问道：“他们要跑去哪？”他们往往没有目标，一只跑起来了，成群结队的也就跟上了。我们不禁发笑。天空中盘旋着一圈又一圈的秃鹫，食腐者变得焦躁不安。这意味着草原即将举行一场饕餮盛宴。虽然角马不及犬羚这般珍馐，但量大管饱，足以撑起一场盛宴。参加这场盛宴的嘉宾阵容也极其豪华。首先是以斑鬣狗为首的草原枭雄率先品尝，食腐者往往吃不到鲜美的内脏，颇有嚼劲的马腿也是不错的选择。他们锋利的犬牙很快就把它四肢卸下，大口吞咽。随后，黑背柴也加入了盛宴，它的体型十分小巧，在一旁吃点边角料也是十分愉快。秃鹫在一旁已经蠢蠢欲动了，有的站在猎狗一旁，死死盯着漏洞，有的扑哧着翅膀，肆意制造机会。一旦被他们抓住机会，便会一窝蜂地扑到食物上。秃鹳倒是十分沉着，得益于它硕大的胃袋，任何残羹剩饭都是足够的。翻越恩戈罗火山口，进入火山腹地，会发现这里没有塞伦盖蒂的肆意狂奔，天地安静的能听见风的呼吸，也没有马赛马拉的风的呼啸，只有车轮碾过荒野的倾向，朝着那座休眠的火山闭眼奔赴。一缕缕阳光刺破晨雾，漫过环形的火山壁，将整片谷底湖泊挑成金黄色。这不是草原上肆意的日出，是沉睡巨人睁开眼的微光，安静的能听见自己的心跳。那些关于生命与过往的沉默思索，不喧嚣却直击心底。嘎德利森依旧开着车，目光比在塞伦盖蒂时更沉静。这里没有弱肉强食的紧迫，没有猎豹匍匐的凶险。生灵们好似懂得这片土地的慈悲，犀牛在草地上慢慢踱步，河马泡在水洼里眯着眼，火烈鸟不紧不慢地在湖中踱步，狮子窝在树荫下树干上，懒得抬眼打量闯入者。我们坐在湖边找了块地停下，吃着午餐盒，看着万物安然共生。草原的法则是生存，而火山口的余烬是生命的气息。
赤道的温度从未融化乞力马扎罗的雪，视线穿越草原，远处的乞力马扎罗雪山赫然伫立，山顶终年不化的积雪在阳光下闪着圣洁的光，那是海明威笔下象征着纯净与永恒的存在。世界是美好的，值得我们为之奋斗。乞力马扎罗的雪永远在那里，东非的旷野永远在那里。我们带着草原的勇气，火山的安然，雪山的震撼归来。这场奔赴雪山与荒野的旅程，终成心底永不磨灭的光。海明威写过一座山，山顶有雪，永久的雪，山脚有一具抱着的尸体。恍然间，我们似乎知道了他到那么高的地方去寻找些什么。